家芊芊呢，今天来和我一起来猜奇趣蛋吧。今天不知道奇趣蛋里有什么惊喜？妈妈，咱们一起猜行不行啊？行啊。来猜哪个呢？每种猜一个还是猜一样的？随便。你喜欢猜哪个就猜哪个，挑出来几个。挑个这个，然后这个是什么的？这个是手成熊的。行。然后还有海绵宝宝的，这是可爱的。还有呢，黄色这个吧。那个可以，男孩版的。好，里面就是车子。都能听出来了。那你先猜哪个呢？我听猜这个。哪个都行。先猜哪个？快点。先猜中间的。那你猜吧，能不能打开？试试吧，不试试怎么知道呢？我先把大拇指塞进去。这个有点硬啊。哇，这个开开了。这个开开了。力气长了哈。一会儿猜完一个，下一个就没有力气啦。差不多吧。你的力气也太少了。我应该补点力气才对。看呀，什么？这是个什么？快给大家看一下。这个车呀。这是车呀，还是陀螺呀？应该是陀螺。你看，这样的。陀螺车。不对呀，看看这是什么？你这还转了几下。妈妈，我好像知道了。咱们就是转的时候，这个轱辘会动嘛，让这个轱辘动嘛。是吗？可以滑的吧？你看，可以滑的。不是，应该是那个这样，不是这个转嘛？然后这个应该可以动。它倒的时候，它可以转，这个。让大家看一下，这是什么？小朋友应该会玩的，是不是啊？男生会玩吧？你不会？妈妈，我想尝一下巧克力，行吗？先不要尝巧克力，咱们那我还是巧克力吧。那我还是尝别的吧。挺好玩的一个小车。再来猜下一个。这个就是拼图喽。拼图，看看，能听出来。喷水了，因为是刚冻，已经化了。从冰箱里拿出来的哈。我大拇指我要塞进去。海绵宝宝的很难猜，是不是？我都需要费很大的力气才能把它。哇，真的是拼图啊！这是小人儿。这是个小人儿。哇，咱们出来好几个小人了。这个小人是哪个呢？看一下吧，你先来拼吧，我给大家看一下图纸。还知道怎么拼吗？先把帽子会了吧？咱们拼了好几次了。这个咱们拼过。拼过的。然后把这个。哇，咱们才收集了几个不同的呀？3个是吧？要把这些收集全要很多呀。看看这1对、2对、3对、4对、5对、22个小人，收集全的话。22个小人，我的那个梦幻城堡可以把它加进里头。能不能按上？又按不上了。力气小，我先把手按上吧。多好按呢！不是那个捏不上。这好像还是跟咱们上次安装的一样，是个工人，是不是？是工人。工人叔叔，我得管他叫叔叔了。工人叔叔的手做完了。妈妈，我都得管他叫叔叔了，他比我小，怎么就得管他叫叔叔了？因为他是工人，比我大嘛。
他是个大人，虽然这个玩具小，但是他是个大人，所以我得管他叫叔叔。很可爱的小人儿就做好了。现在猜什么呢？接下来猜下一个蛋吧。我想听听哪个好。听听哪个好。就这个没有声音。哎，这咋不打开了？不是这个，猜下一个。哎，这里边没有了。哼，丢了，玩具丢了。只管剩巧克力了。这个我就要这个。时间啊，让你来猜看，给大家带来什么样的惊喜？你看，你带来不了惊喜吧？妈妈猜都猜不开。妈妈，我那里边的玩具多好猜呀！我打开。猜，哇，什么惊喜？是个车。又是个车。这个车咱们还咱们这个车也是猜过了哈。重复的摩托车。颜色呢？颜色不同，这回是一个黄色的小车。哇，好精致的小车，是不是啊？非常漂亮的一个赛车。它的这个把还会动，轱辘也会动。真可以动啊！可以转弯呢。呀，它都转了。是吗？它跑的时候，跑我这个就走不了了。那你让它走一个。看，对，咱们这个也可以倒的时候，也可以在这下面转，是不是啊？这个也可以转。咱们得让它倒。你还得让它。我想是把它翻过去，可是它翻不过去，我一把它就掉了。让它倒的那怎么？应该用这个。它得碰到东西。碰到东西它就可以看倒了。哇！看吧，没照着。还得重新给小朋友整了。像我这样。哇，这回转了。哇，还是我开车好。呀，跳下去了。它在倒的时候就会这样转，是不是？这还转，这个摩托车也是那样的，倒的时候就会转，哇，转起来了。看我这个，看看这个啊，先往后推，行吧。知道了，会玩了这个哈。妈妈，你玩一个试试。它有点像陀螺，然后还有点像车。妈妈不是，没照着。呀，它翻个呢。它翻个了。这还没给小朋友翻。没照着哈，它可以翻个的。它是转翻个了。好吧，今天就猜到这里吧。今天这些玩具特别好玩。我都想玩了呢。以前猜过，但是咱们没注意，怎么这么好玩呢？哈。好吧，今天就到这里吧。那感谢小朋友收看我的视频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